细的神经割掉，会不会你就睡得着？我的心留着灰色的监牢，关着一条黑色念头在吼叫。把他硬的脾气抄掉，会不会比较被明了？你可以重重把我给打倒，但是想能撇下我就饶。你是魔鬼中的天使，所以说我心碎的方式，是让我笑到最后一秒为止，才发现自己曾经扎了一把刀子。你是魔鬼中的天使，把我变成他父亲的事，从眼泪留下谢谢两个字，尽管叫我疯子，不准叫我傻子。你喜欢这个妹妹哦？没有啊，这个妹妹很漂亮的。对啊，当你好像当你老婆好不好？她还没有结婚呢。好像好像把把谭英的脾气吃掉，快快的谭英娘，把长长的我的打开道，但是从来没有你娘。你还是当你的帅哥就好啊，停这里啊、哦。来来，那请您站。你丢开那两个字，你什么鬼？叫我的声音是啊，对不对？不对，这样不对了，不对。还在走？啊，在走吗？你是魔鬼长的